我只要你做一件事儿，只要你能坚持一百天，我就把它让给你。什么事儿啊？你呢？每天从省城到我们这儿来，坐那个长途汽车啊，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只能是长途汽车，来回也就七八个小时吧。到了之后呢，你就给他献束花，只要你能坚持一百天，带走。我每天坐长途汽车。 来回六七八个小时，就为了送束花？啊，凭什么呀？凭我们是合法夫妻呀，两口子。哎，你想从我手里把我老公抢走，你总得做点什么我做不到的事儿吧？你说话算数。算呀。不难吧？奇怪了。 就那个小雨啊，给人家给我送了五天花，送到最后一天的时候跟我说，这是最后一次跟我见面，是不是还有那么一点失落了？啊，点点，人嘛，特别正常，真的。其实你啊，一直挺享受有人暗恋的，一边想断啊，一边还特别想保持联系，一边劝人家别打扰呢，一边还特别渴望人家的来信。嗯。